平安，欢迎收听大自然这本册。我是你的朋友乐温，让咱透过大自然内底这花草树木，逐款有生命活物甲植物，来熟悉咱的创造主对咱的爱甲恩典，让主的爱充满在咱的生活之中，向你来干净主的恩典。今日咱要做回来分享的主题是一季果的这采收。上帝创造植物有一个美意，伊将植物当作工具来教示人。当人一时难以体会上帝启示时，上帝就会用这植物做讲解的这比方，用比如来教示有一个好处。无想要捌的人都毋捌。想要别的人就会继续来找找，一直到找到比如背后的这原来的意思。主耶稣是用比如的这高手，伊用这一季果来讲这末后审判的这日子。一季果树伫3月至4月之间发这幼芽，生新叶。当咱看到这款的情形，就知影讲这热天要到了。一季果树在发叶的时阵，嘛开始伫树仔顶来结果子。热天是收成一季果的这时节，但是在收成的这时节内底，一季果要伫哪一天来采收，就是一个真大的这学问咯。这受到果子的这成熟度、气候条件以及采收方法等等因素的这影响。尤其是这果子采收的时间，要对这果子含水量甲甜度的这变化有相当的这了解。若无，日后就无容易来保鲜储存，加工甲后济咯。一丛这一季果树大约是有100粒的这果子，每一粒果子成熟的这时间都无同，因此果子收成的时间。定定是在树仔顶上介多果子成熟的这日子。一季果成熟的这过程有3个这阶段。头一个阶段是真慢来成长，第二个阶段是讲这荣小蜂伊授粉了后，真快速的来成熟。第3个阶段，伊生长又够慢来咯。伫果子的内部要有够的这乙烯分泌量，才会完全成熟。但是一季果的这果子的小空口，或者果子内底这乙烯全部拢溢散到这空气内底，因此要让这一季果的这果子提早来成熟，就需要这人工来吹熟。伫这古早的时阵，人都已经知影讲这一季果。伊要吹熟的这方法，只要将这橄榄油来喷伫这树仔顶，原因是讲这橄榄油伊会嵌伫这果子的这小空口面顶，买互这乙烯走出来，安尼果子伊就会来成熟咯。果子所需要的这糖类是这叶仔所来提供的，果子所需要的这养分甲水分是这茎所吸收的。所以讲，果子伊无需要做啥物拍拼，就会使来成长。圣经的这马可福音13章第28节至32节都讲，恁会使为这一季果树学一个比方。当树枝发芽生叶的时阵，恁就知影讲这热天已经近咯。安尼，恁当时看到这代志成就，嘛应该知影讲这日子近咯，当伫门口。我确实甲恁讲，这个世代还未过去，这代志拢未成就，天地要废去，我的话所袂使废去。但是迄日子、迄时辰，无人知影。就算讲是连天顶的使者嘛毋知影。囝嘛毋知影，只有爸知影。耶稣的话对咱，就亲像这果子树不断来提供素素，或者果子来成长。主的话，互咱的结生命这果子，
朋友啊，咱都亲像这应季过的鬼子共款，安安甲天父上帝来连结，一直到迄一天。咱今仔日的分享就到这，若是你嘛知影趣味的剧本，请甲我分享哦。我是乐温，再会。